森林里的惊喜。在一片绿油油的森林里，住着一只快乐的小兔子。它听说森林深处藏着一个神秘的惊喜，于是决定出发去寻找。小兔子说：“今天我要去找森林里的惊喜，不知道会是什么呢？”小兔子蹦蹦跳跳地走着，遇到小鸟。小鸟说：“小兔子，你要去哪里呀？”小兔子说：“我听说森林里有一个惊喜，我要去找它，你要不要一起来？”小鸟说：“好呀，我可以在天空帮你找路。”他们走到一片大树下，遇见了小熊。小熊说：“嗨，你们在做什么呢？”小兔子说：“我们在找森林里的惊喜。”小鸟说：“对呀，我们已经走了好久呢。”小熊说：“那我也加入吧，我力气最大，可以帮你们搬东西。”走着走着，他们在地上发现了一张闪闪发亮的地图。小兔子说：“哇，这是一张地图，上面画着一棵大树，旁边有星星的记号。”小鸟说：“那一定是惊喜藏的地方。”小熊说：“快走吧，我们一起去看看。”他们跟住地图走，穿过一片美丽的花海。终于，他们来到地图上的大树下，树根旁有一个闪闪发亮的盒子。小兔子说：“这就是森林里的惊喜吗？我来打开看看。”小鸟说：“叽叽，好多彩色的气球。”小熊说：“还有甜甜的糖果，太棒了。”小兔子说：“有朋友一起分享，才是最美好的惊喜。”从那一天起，森林里飘满了彩色的气球，糖果的香甜味道也让动物们都跑来分享。森林里充满了笑声和快乐。